最近这首洗脑神曲《恐龙抗狼》刷爆全网，各路大神相继改编翻唱，你觉得谁唱的更有意思呢？第一位，先来听听原唱版。哇麦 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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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溜溜不溜溜，恐龙抗狼抗狼抗，恐龙抗狼抗狼抗。第二位上上。哇麦 K， 哇麦 K。第三位小猫饼。我没给我没给不如飘不如飘恐龙抗狼恐龙抗狼。第四位走好好。我没给我没给不如不如飘我没给我没给恐龙抗狼不噜不噜不噜恐龙抗狼抗狼抗狼恐龙抗狼抗。第五位胖超说一口。第六位米三岁。我没给我没给不噜不噜不噜我没给我没给恐龙抗狼抗我没给我没给不噜不噜不噜恐龙抗狼抗狼抗狼恐龙抗狼抗。第七位罗平交警。第八位陈佩嘻嘻嘻。我没给不了标不了标不了标我们走过的那些曲折只有我们俩恐龙别人没法扛狼扛狼扛你说你累了我没给不了标我走了恐龙太难过心里有话都不想再说